Hello，各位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欢迎回到老墩儿的频道。在今天的视频里，老墩儿和老助理将为大家拼装雨星13130挖掘机。作为积木拼搭的新手，我感觉我们最近越来越膨胀了，竟然敢挑战这么复杂的神作。要知道，我们之前从来没有玩过任何带有动力组件或者遥控功能的积木哦。而这款作品了不得了，有4062块积木组成，外加9个电机和3块锂电池。大家说我们是不是在作死呢？希望我们不要翻车哦。雨星的这款产品呢，是基于 Shell 设计的 Mould 作品推出的。在现实中的原型车呢，是特雷克斯 RH400， 是世界上最大的矿用液压挖掘机，重达980吨，长13.5米，高10米，宽9米。发动机功率呢，达到了4500马力，是一台十足的机械巨兽。如果想了解更多关于原作和 RH400 的信息，请大家阅读下方的视频介绍哦。下面让我们来一起开箱吧，噔噔，开箱哦！哇塞，好激动啊！等待了好几天，终于能开箱了。哇塞，好重！没吗？没了。包装盒内共有15包零件，1包为通用砖，剩余14包按说明书拼装步骤进行分包。动力组件方面，这款挖掘机共配有4个增强 L 型电机、5个 M 型电机、1个为增强 M 型电机、3块锂电池和1个遥控器。拼装说明书印刷清晰，色彩准确，共有412页后，拼搭步骤分为1105步。正式开工了。首先需要测试各个电机和电池还有遥控器是否工作正常，然后才可以开始拼装哦。经过一番检查，所有的电机和这个电池都是正常工作的。下面让我们开始正式拼装吧。
耶、yeah, ，终于完工啦！之前看到这么复杂，我又一次被劝退了，直到最后一包硬被老堆拽回来拼，拼了一个铲铲。这款挖掘机的设计简直无敌，不愧是神作，还可以通过手机 APP 进行遥控，实在太好玩了。为了完成这款挖掘机，老堆每天起早贪黑，经常跟我说他的手指头疼，真是太不容易了。在视频里大家也看到了，老堆钢镚、改锥、钳子全部都用上了。这款挖掘机的拼搭过程实在是太有挑战性了。如果你喜欢这支视频的话，欢迎订阅老堆的频道。如果有任何疑问，也可以在评论区中与老堆互动哦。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，我们下支视频再见喽，拜拜。